我就跟你讲啊，礼拜三晚上十一点半，一个客户调查局的投1300万，他自己现在都不敢声张了。他跟我说：“潘老师，你赶快用你的方式，可以弄多少钱就弄多少钱。”他就是调查局的，他只要跟他同事一讲，立刻就立案。我有回答你的问题吗？没有，我现在就好，没关系。那你待会出去就可以直接跟警察局暂停控档，暂停控档，暂停控档。对，这个就是今晚会议，今晚会已经有法案，所以是今晚会的责任。是，这个要由今晚会来决定。这些平台也都不是今晚会主管的，不是今晚会主管的，不是今晚会主管的。哎，数字我再了解一下。我真的没办法确认，我现在没办法做很多的评论。行政调查它也有它的局限啊。我们只是说提出来给社会参考。政府机关应该联手来做这件事情，共同来努力。我们没有理由特别去调查。我就完全不使用 Telegram， 完全不使用 Telegram， 完全不使用 Telegram。你的策进做法，这里面有哪一点不是现在已经有的？哪一点不是去年已经有的？那这个东西既然去年不能够解决问题，今年又怎么能够解决问题呢？我会拜托一下，就是务实一点，可以吗？我现在只问你 P2P 纳管这件事情，到底要不要设立专法来监管，还是你认为让业者自律就够了？我现在在问你，不在问金管会。我们的态度呢，第一个我觉得啊，就是说金管会他目前做他的做法是没有错的，是适当的。所以你认为说你现在认为说让业者自律就可以了，不用纳管。但是呢，长期来讲的话呢，要纳管。就像长期要纳管是长期是多久？2018年你提出建议到现在2023年已经5年了。请问你认为多久是叫长期？等到我们都被骗光光之后才叫长期吗？你们是治安署。治安署下面有国家治安研究院，那你所以你们研究出来就是说，这谁责任，这谁责任？所以现在造成这些问题，是因为那些部位没有负责任，是这样吗？不是，而是我们这边研究出，难道是我的责任吗？我们这边研究出来说，在每一个关卡应该要换成怎么样，像防火建筑材料一样。那他们有没有换？不是事后来救。他们有没有换？有啊，大概都有导入啊。那可是还是这样啊，我们花13亿，然后你们大概是 KPI 说只要提高5%就可以了。拦阻力提高5%就好了。部长，你刚刚讲的这些事情都第一个都要花我们的钱，第二个你们的 KPI 设得蛮低的，我对速八部还有整个政府的打炸国家队非常不满意，非常不满意，非常不满意。陈欧珀这件事情啊，它的影响其实是非常大的，主要是因为台湾呢，被诈骗的人真的太多了。我们周遭大概每一个人都可以举出1到2个例子，身边很多朋友被诈骗，都有被诈骗，点了一个连结就被骗了。是，那这种诈骗集团这么猖獗，这么嚣张，这么可恶，我们大家都已经其实对于政府的无作为这件事情深深的深恶痛绝。那如果说今天才发现说你民进党的政治人物是被诈骗集团所包养的话，那对你的深恶痛绝就会更加深一层，这比去年的论文风波还要来得严重。所以我觉得陈欧珀这件事情不是他退选不退选的问题，因为现在看起来这个祖贤呢，就曾国伟还有他太太张淑芬，他的关系不是只限于陈欧珀而已。那整个像八爪章鱼一样这样子伸出去之后呢，看起来跟民进党很多的政治人物他们都有非常密切的往来。对，曾铭宗有点名嘛，陈菊啦，黄伟哲啊，他说陈欧珀小咖啦，还有更多更大咖的。这里面我们要厘清楚，就是说他们现在就会讲说，哎，你不是也有合照吗？哦，合照这件事情如果就叫做有关系的话，那连我都会心惊胆跳这样。因为我们有时候会参加一些活动，或者是说甚至我在路边，对，我可能碰到朋友们嘛，对不对？然后就说，哎，凤馨，哎，我可以跟你拍照吗？那我能够拒绝吗？对我来讲，这我又不是要在耍大牌的人，那我当然会配合要跟你合照。可是合照这件事情跟你坐在一起吃饭，这是第二个层次，对不对？哈，然后像台南市政府还聘请这里面很重要的关键人物，然后聘请他为市政顾问，对不起，那又是更深一层的关系。
啊，接着是提供你服务处，然后甚至于提供你这个车子的往来，这就利益上面的关系了。所以我们看这每一个层次，这个一起共同吃饭，好，这个关系是进一步的。然后呢，有公务上的关系，这个是市政顾问的关系。然后到提供服务处跟提供坐车，那根本就是利益输送的关系。嗯，所以每一个层次，不要以为民众真的分不清楚，还是你真的觉得说，台湾既然诈骗集团那么好骗，那在政治上面也很好骗呢？坦白说了，陈欧珀到了廉政会，你已经知道他的一些行为了嘛？那你既然没有成立调查，你至少可以下去调查吧。是啊，你现在变成说交给检调，那就是我们没有能力调查嘛。嗯，要法律司法体系才有办法调查嘛，对不对？对。而且只有做警告处理耶，那对小弟的处理却是开除党籍耶。你不觉得这个有点奇怪吗？因为我的事情就是有了党员检举，然后出示了午夜的节目的记录，那当然包括这个千惠的节目了。哎，就是这样而已。哎，陈欧珀，你是拿钱呢，而且你的太太、女儿都有嫌疑，然后甚至昨天还传出一个说法，说去年底就有人警告他说这个人有问题啊。对，那个 LINE 的截图都有啊，你还不做，你还不做切割。哎，啊，他这个是行为，我只是嘴巴管不住，对不对啊？他是行为管不住，哎，哪一个严重啊？我们从来没有讲过行为自由吧，都是讲言论自由吧，对不对？对，你已经是行为了，然后处理清晨这个样子，这简直是，那你这个廉政调查委员会就没有调查功能了嘛？你只是找当事人来问一问，然后就做出判断，嗯，哪有这回事？他是可能有犯刑的嘞，对不对啊？因为你实际上就是有接受馈赠嘛。那坦白说了，那个政治现金到底有没有违反逆报，我们还不知道，嗯，因为绝对不止他啦，嗯。因为我昨天也听到一些说法，说那个曾国伟是很大方的啦，嗯，不然怎么会有那么多朋友？嗯，很敢给。对，每个人，哎，有的人接到传真就去应会了，嗯，对不对？一定是有接受过现金嘛？那真的有报吗？哦，那有的人还在帮他圆呐，说啊，他有整形呐，大家怎么会认得通气犯？当别人是瞎子了。这个不。总之啦，我是觉得这个案子哈，这个案子赖清德这样处理一定十分的啦。嗯，那当然，因为他话讲到这个程度啊，人家就会觉得说，哎，那你应该，那个黄伟哲这样，对，他说他没有在卖商品啊，可是秀商品，那你做这动作干嘛？是啊，我当了10年立委，我就没做过这种动作。这个汉庭拍片拍那么多，也没错过卖商品。有啦，他现在要拿起来了。我支持中天地和绿茶。不是，他是我们是挺这个。我因为有入境的，都不是刚当选的民意代表了，都是资深的，都有相当的分量。我觉得这个反映出一种现象了，叫政商互动已经没底线了。那这个通常都是发生在政权末期了。就是你已经执政很久了，比如说宜兰、台南，为什么是这两个地方？因为都是我们家在执政嘛，对，长期，所以他就觉得说，反正大概就是这样了啊，政治就是这样了。所以亮哥，这绝对不是赖清德所讲的正常社交，还有陈欧珀自己讲的正常的交易，立委就是要做这些事，要不然要做什么事？这是陈欧珀自己说的。不了，正常交易你也要看他是不是，如果像，比如说人家要来蹭你的权位，那过来跟你拍个照，那你真的不认识他，这个没有办法了，啊，可是如果说你跟他不只是合照，而且还吃饭，然后还有另外的关系，那你们一定有进一步的关系嘛。